忘记这是多少雨天后第一个天晴，放下手中的书本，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程。我们现在整装待发，走吧，出发吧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到了万绿湖，在准备开工拍照去啦。也不知从什么时候起，我疯狂地爱上了旅行，爱上远方的未知风景。在山川河海中感受自己的渺小，在古街村落中寻得一片宁静，在竹林深处来场时空的穿越。今天我要拥抱星辰，缺崖山的山脚下准备上山咯。我常想，如果2年前的自己没有辞职，现在的我会过着怎样的生活？2年里，我小小的身躯走过20个国家，在200多个城市留下了自己的故事。感谢永远疼爱我的父母，无论女儿选择怎样的道路，都会默默无声的支持。感谢一直陪伴我的朋友，在人生最无光的时刻为我点亮温暖的烛火。感谢亲爱的他，在生命中恰当的出现，用无数个小确幸装饰着我七彩的梦。祝我31岁生日快乐，梦想成真。31岁，我选择为自己而活，带着倔强的微笑，怀抱着对世界的好奇，走出属于我的人生风景。我的身体和灵魂一直都在路上奔跑着。